在泰国，只要你有保险，其实来看病是个挺享受的事情。Hello，大家好。那前2天小孩子一直有咳嗽嘛，然后已经有4、5天了，一直也没有好干净。所以今天呢，我们说，正好利用周末的时候带他到这个医院来检查一下，因为也害怕他这个反复的咳嗽嘛，万一引发肺炎什么的就比较不好了。然后呢，我也是第一次来到这个清迈的蓝医院啊，因为我也是这个之前嘛一直生活在曼谷，所以我对曼谷的儿童医院呢反倒是比较了解。清迈的这个儿童医院我也第一次来。不过整体的感觉还是非常的温馨舒适的啊。它的儿科被安排在了医院的5楼，然后整体的这种装潢啊风格都是很儿童化的。完了以后，大家可以看到里面的这个就诊区域啊，它是一个主题式的哈，是个太空的主题，但是里面不让拍，我只能从外面简单的给大家看一下。刚刚呢也是从医院回来了以后呢，其实在医院的时候已经录好了视频，但是回来剪的时候就发现这个因为戴着口罩的关系啊，在医院里面人也比较多，说话声音本来就比较小，所以听得不是很清楚。所以现在呢，把大家这个关于看病的这个问题啊，我想讲的再细一点。其实很多人都在各种渠道吧，知道泰国这里的医疗服务还是非常不错的。那到底好在哪里呢？其实没有太多的人把它说清楚。从我今天的整个看病的流程来看，我认为它比较服务好的地方呢是有2个。第一个呢，我认为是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情，这里的医生、护士包括接待，他的分工非常的明确，他们不会互相干涉对方的工作。那你像医生，他其实就负责给你治病，然后看看你的病情，然后看你接下来是吃药呀，还是打针呐，还是要做进一步的检查。那么其实在跟你陪同的时候会有另外一位护士，那这个护士呢，他就是专门负责接待的。那么他会根据你的这个病情，用比较专业的术语去，第一个是缓解你的心情吧，大概告诉你这个问题可能最近是一个流行性的一个疾病啊，你不用太过紧张。那么特别是今天你看我们去的是儿科，那么他在儿科这里的时候呢，就对孩子的照顾是比较周全的。包括小孩子可能天生就比较害怕打针啊、吃药啊、怕疼什么的，那么他会用一些专业的术语，包括一些小玩具、小贴画什么的，去逗孩子开心。那么小孩子的情绪一旦缓解下来了以后呢，其实对于家长来说的话，其实也心里没有那么紧张了。这是我觉得他第一个做的比较好的地方哈。那第二个呢，就是我觉得它是一个全程陪同式的一种就诊服务。从我们开始挂号开始，他就会问我们这个语言有没有问题，因为我们是外国人嘛，可能有的时候啊，虽然会说英语，会说一点泰语，但是可能对于这种医疗的专业术语肯定是不是特别在行的，他就会问你是否需要一个翻译的服务啊。如果你说我需要这样的服务，那就会立刻有一个精通你的母语还有泰语的这个翻译，会随时的跟着你，你到哪里他到哪里，然后呢也会为你去做一些服务。那么这个服务主要就包括是说你看医院那么大，每个窗口做的事情是不一样的，他会告诉你整个的流程，并且全程带着你去做你就省去了像我们如果是自己去看病的话，你可能需要去那个问诊台就要问他哪个科室在几楼或者是说我要找哪个医生我要挂号。那这些事情呢，完全都是由这个翻译全程就代劳了，而且这个效率非常的高，因为他对整个医院是非常熟悉的。所以这种1对1的陪同式服务呢，确实是大大提高了这个就诊的一个效率。而且因为没有这个语言沟通的障碍，你就很能够比较准确的表达我的孩子到底是发生了什么样的一个症状这样的话一些细枝末节的症状你也可以告诉他，他也可以完整的传达给医生，这样对于你就诊的一个准确率来说也是很有好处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想跟大家说的就是关于这个费用的问题。这个是我今天的费用账单，一共是花了3250泰铢，差不多700人民币这个样子。这个价格呢，其实算是比较低了，因为我之前生活在曼谷嘛，基本上也是小孩子基本得的病就是什么上呼吸道感染啦，乱七八糟这些东西然后完了以后我在曼谷就诊的话，基本上每次的费用会维持在1000人民币左右。那清迈这边相对便宜一些，大概只要700人民币左右这是一个星期的药量，
大概是这个样子的一个价格。第二个呢，我就想跟大家说一下，通过这个费用嘛，跟大家说一下关于保险的事情。我一直在跟我的客户说啊，你带着孩子来泰国这里学习读书的话，你一定要给他们安排一份保险。你像这次的费用700块钱人民币，其实并不是特别的高，还在一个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哈。但是你像前几个月，我孩子凌晨的时候突然就高烧了，高烧完了以后吃那个退烧药也没有用，就想着赶紧去医院，因为那个时候也害怕他是那个 COVID 嘛。然后到了医院以后，因为是凌晨，然后那个专科的医生是下班了，只有急诊。急诊大夫的建议就是呢，如果你想确定这个发烧的原因的话，是最好是在医院住1个晚上。那么在泰国这里住院的话，就是非常高的一笔开支。我记得那次，光住院费1个晚上的住院费是5000多人民币。这个费用还不包括用药啊，包括一些医疗器械的使用啊，然后整体看下来大概也就1天半的时间，大概整体的费用是8300多人民币，最后结账的时候。那么如果说是这笔费用完全由你自费的话，其实我觉得费用还是相当高的，对吧？但是像我们有保险的话，我们就可以去找保险公司进行一个赔付，那么这样赔付下来的话呢，价格就比较低啊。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跟大家说，就是保险这个东西啊，你最好是不要用到，但是当你真正需要它的时候，保险真的是可以给你更多的选择的啊。所以今天呢，就通过我小孩子去这个医院看病这件事情呢，跟大家就说这么多啊。总结一下，就是一定要给孩子买上保险，这样大人心里更踏实。好，拜拜。